看到十六题，他说啊，三角形 ABC 里面 AB 等于三 ，AC 等于四，然后角 A 是等于六十度，就像这样子啊、哦，一个三呢，一个四，然后这个是六十度，好、哦，如果长度画了没有很标准啊、哦，那他现在要问说，如果有一个 AP 是 x 倍的 AB 加 y 倍的 AC 的话，当你 x 介在零到一之间 ，y 等于一的时候 ，P 点的图形是什么？好、哦，那什么叫做 y 等于一 ？y 等于一就是这个是一啊，那就是。x 倍的 ab 加上一倍的 ac， 所以 ac 的部分是一定是一倍，一定到这里。那如果你是二分之一倍的 ab， 那加上这个平行四边形，你应该的点就会跑到这里来。你这两个相加，你所得到的这个 p 点，哦 ，ap 向量，这个 p 点就是应该到这里，哦 ，ap 就到这里。那如果你再多一点，那你的这个还是一样到这边，就到这一点。所以这上面任何一点都有可能，哦、如果你从零倍的 AB 直到一倍的 AB 到这里，哦、所以零倍的 AB 直到一倍的 AB， 所以这些点都有可能，所以它的图形就形成了稀疏线段，哦，稀疏线段。当你是零倍的 AB 的话，加上一倍的 AC， 那就是这个点。那如果是多一点点，再加上一倍，那就跑到往这边跑，好、哦，直到最后。等于一的时候就到这里，好，所以是稀疏向量，稀疏线段。好，那第二个，如果零 x 是介在零一之间，那 y 是介在正负一之间呢？啊，那这样子的话，那它又会变成怎样？好，那刚才我们知道说，如果 y 等于一，那 x 从零到一，它是长这样。那 y 如果不没有到等于一，是等于零点五嘞 ？y 只有0.5，就是加上二分之一的 ac 的话。加二分之 AC， 那这个从零到一的话，那你就会从零就得到这一点，然后如果是这里就会得到这一点，那一直过来，到一的时候到这一点，所以就这条线，那等于0.9的时候就这条线，那可能0.99，哦0.999，好，反正这些每一个点都有可能，对不对？只是它 y 从零到一 ，x 也从零到一，就是这样每一个都有可能。那如果 y 是负的呢？负一，好 ，y 已经固定负一，那 x 从零到一的话，从零那就这一点。如果从一的话，一倍的负一倍的 ac 到加一倍的 ab， 那加起来就是这个点。所以它从这个点到这个点都有可能。好，那同样道理，我可能负的不见得是负一，是负的0.5，负了二分之一。那 y 是负了二分之一 ，x 是零，那就这一点。x 多一点，平行四边形就应该这一点，再多一点，到这里，平行四边形是这个点，所以你的 P 点的直到这边，所以每一个点其实都有可能，这边也是一样，不见得是负0.5，可能负0.9，负0.999，啊，反正这些都有可能，所以意思是什么？它所可能的图形就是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子，那总共它会有几块的这个平行四边形？它会有二乘以一，就是两块的这样的平行四边形。那每一块的平行四边形又是三角形 ABC 的两倍，哦，所以你可以写是第一个，它这个范围只有一，这个范围是二，所以范围是二的乘以范围是一的，那这样会有两个。那两个乘起来，两个平行四边形，这每一个平行四边形又是这个三角形的两倍。哦，这是三角形的两倍，那三角形的面积就可以用二分之一两边乘积乘上加起来的三次，所以二分之一两边乘积一个三一个四，再乘上它的加起来六十度就三六十度，那这个三六十度是二分之根号三，把它带进去，算一算是四二根号三，就是答案。